皮，插韭菜，地头音乐走卡。2023 9月16，央规30周年音乐会内底，这个丰年舞、丰年舞吼。伫30年前，阮看了央规的手稿写这个歌曲是讲，这是一个客家客家的民谣啦吼。听这旋律嘛真趣味啦吼。阮伫2023，我嘛共款演唱这条，当作是代表这个央规的这个戏剧内底配角的一个选择啦吼。树叶你低头收残花咯，哎哟，查甫你着查某好好做伴，哎哟，树你叮当目那看，哎哟，不惊你日晒，不惊寒哎哟，嘿！秋花你连倒来挂着，哎哟，欢喜日落今年好丰收，哎哟，白牛你起厝带牵手，哎哟。快你落落无忧愁呐，哎哟，嘿，秋花你采那乌土豆，哎哟，想起你的阿哥满心头，哎哟。笑面会袂走，哎哟，我心你甲个好甲老，那哎哟，嘿，土豆你番薯咯满壁边，哎哟。满海钱哦，哎哟，今年你大家大赚钱，哎哟，欢喜好过年那，哎哟。1993的时阵，阮看了这个歌就感觉真趣味，所以阮有那1993就唱这个歌，所以咱2023、1993比较一下吼。不过个真趣味就是讲，咱了后有机会问真侪音乐老师啦吼，嘛，比如讲问客家的歌手，问音乐老师，讲奇怪这个歌是对倒一个客家民谣来，还是原住民吼？结果大家老师讲的拢无共吼，咱即马嫌疑啦、怀疑啦。可能是央规原创的也不一定哦。树叶你低头，一
愁惨欢，哎哟！查甫仔你着查某，好啊好做伴，哎哟！树若啊你叮当，目若看，哎哟！不惊啊你日拍，不惊寒，啊那哎哟！啊！你连刀来挂着，哎哟哎哟！欢喜啊！日度今年好啊好丰收，哎哟哎哟！礼物啊！你起厝歌手，哎哟！快啊！你落落忧愁啊！哎呦哎呦哎呦！我你参那为土豆，哎呦哎呦！心中啊你都阿哥满心头，哎呦哎呦！换壁边，哎呦，大尾仔你倒鱼虾，满满海记，哎呦，哎呦，今年啊你大家大赚钱，哎呦，欢喜。啊，因为用真侪传统的歌谣放伫个戏剧内底，比如讲，咱去找即个1993的即内底，咱唱即个牛犁歌吼，即个家己的即个平原的即个牛犁歌吼，啊，放伫伊的戏剧内底啊，因为有写真侪戏剧啊内底拢有真侪民俗，啊是讲甚至有世界名曲，啊是讲有一寡啊可能是原创吼啊地乡的戏剧放伫内底吼，这是牛犁歌。乡乡留乡有留，乡乡留乡有留，讲啊讲讲有留。秋花那在呀飞呀飞，海岸那风地，好久啊好啊在呀飞，我飞，来呀塞呀去呀飞，真好那西，满年呀今嘛这个月，最好老啊飞。讲啊了是讲啊，死了啊是啊，你都讲啊了是讲啊。秋风啊在呀飞呀飞，海岸那风地，
讲啊，死了啦死啊，你都讲啊了是讲啊。花那咧呀尾啊尾，花那咧呀尾啊，哎，你当那风地，好啊好啊咧呀尾，好啊咧呀我背，我背，哎呀塞呀去呀尾，来呀塞呀去呀，真当那好势，我你呀今嘛知道尾，你啊今嘛知道吹老啊背，花那咧呀尾啊尾。阮伫2024，伫即个3月的时阵，有含即个热河即组即个斗老热，去即个西门町的河岸留言办音乐会，迄个时嘛有来唱即个牛奶歌就真热热啦！即个歌一定是热河，甲即个杨贵拢足爱唱的一个歌安尼就对啦。来，升起来！
皮，插韭菜，地头音乐走卡。